你告诉我这是 S 家安乐传这个抠图，这个布景，这个男女主造型，抠图粗制滥造，能请得起头部顶流主演的剧组，也不能用一个穷来解释吧。我亲见殿下下了局好棋，殿下何时把安乐也给算计进去了？那你又是如何猜中我的算计？好了，这会儿他们应该是追不上来了。孤身一人多自在，无牵无挂，无拘无束，又能随心所欲。再说我这个人运气比较好，总遇有人。